早上好，妈妈。干啥呢？哎呦，画呢？早起就画画，啊，怎么不睡懒觉啊？睡不着。睡不着。你看你弟弟也睡不着，听见你的动静起来，哎呀哎呀，我娘，你奶奶赶紧接过去，一个手抱着他。听见姐姐的动静，他也不睡了。哎呀，可走好喽。好了。吃药药了。不用吃药药喽。你今天给他传了这个有一老点加一层薄面，这个不用包了哈。不包，但是就这一个哦，还咋换？还能找着一个吧？看人家小手穿的，没有。试试。但是你能涂颜色就好。姐姐穿过的这个是小咱姐姐，穿的正好哈。现在正好，再不穿就小了。哎，袖子你看看都，抱歉，都要我比小你那么小的时候也是穿他的衣服。对呀、小弟弟，我来陪你玩了。陪吧，你舍跟得你哭。你跟他聊天，你看他会说话不？这么小就会说话。哎，你试试，你他俺英语说的可好了，你聊聊。小弟弟，你要是能快点长大就好了。哎，洋洋，你是洋洋？还是你要画我的那动画片？哦，嘿嘿嘿嘿，笑了，嘿嘿嘿，洗的美一人。笑美颜呢，俺这眼真小呀。哎呦，还没睡醒啊？没睡醒你就睡呗，你姐姐不睡懒觉，你也不睡懒觉。困了就睡去，行不行？因为你小，你的功课就是睡觉。对呀。星期六在家吃啥饭？今天呢嘛，让我好好想一想。恁俩并排站照个相，我看看你俩像不像？看看你们两好个像呀。今像不像？像不像？吃，我想吃我。哎呀，好好说，可吃啥？咱我们做饭去。想吃啥？疙瘩汤。哎呦，又喝疙瘩汤，一到星期六、星期天就喝疙瘩汤。疙瘩汤那么好喝。我蹲着就和你一样短了。多着你比他短。哎，一手一个。我怎么喊你姐姐了？你傻了是吧？你才是姐姐。你是个姐姐。你才是个姐姐呀。3个人护着。洗了。我想抱抱他。抱抱他一下，抱动我了，给他，能不能？让他靠在你身上，啊？一个胳膊护着他的脖子，害怕。害怕把你摔了是吧？今天有土豆，你真喝疙瘩汤？哎，真喝疙瘩汤？确定以及肯定？你咋的说喝疙瘩汤？疙瘩汤。行，烧疙瘩汤去，给你们烧疙瘩汤去。疙瘩汤。土豆疙瘩汤今天洗了，土豆疙瘩汤你又不能喝，哟，你能喝吗？这是啥呀？杯水，这个是眼镜。还这么厚的吗？还牙去？热了也拉提。是吧？那咋整？那还换了不？别换，你换3个。弟弟，你要是能早点长大就好了。是的。黄小了，你再跟他说。哎呀，美人了。你还给你哪里给他说弟弟，你什么时候才能陪我玩呀？我还小区你。可以陪我出去玩多好。哎呀，高兴的，你看有姐姐陪着真好。有姐姐陪着你真好。你像只狗一样，我离近看你。你是个小狗吗？你说俺是个小兔子，俺是个小兔子，是不是？也笑了。俺是个小兔子，一晃就笑，现在一晃就笑。高兴的。有姐姐疼你好不好呀？你看真好，有姐姐疼是真好。烧疙瘩汤去了。行。疙瘩汤。土豆疙瘩汤。你愿意喝土豆疙瘩汤吗？你想喝吗？困睡去。
烧的疙瘩汤好不？俺弟弟又醒了。疙瘩咋这么大？这是你奶奶昨天炸的丸子，我脏了点，疙瘩没那么大，那个才是疙瘩，这才是疙瘩。妈妈烧的疙瘩汤真好喝。闻着味儿就香。闻着味儿都香，慢慢的喝，从边边摇着喝就行。